好，欢迎回来哈。有关于关税这么一战，其实很多人在关心，因为呢，现在说又向150国寄出关税了。川普这边的讲法是，税率如果说你现在还没收到，有可能就统一啦哈，10% 或者是15%。那这一回呢，是直接对超过150个国家寄出了关税函，强调因为你们跟我们贸易额就是不大嘛，所以我对你也不会太苛刻，就是10到15这样子就可以了啦。但是有一个国家不一样哦，原因是因为南韩。现在川普讲了，从8月1号开始，我就是会对你收25%，然后要求南韩比照日本要设立规模4000亿美元的主权基金，干嘛？帮助我啊！我现在要让制造业回归，制造业回归不用钱吗？盖厂房不用钱吗？美国再次伟大也是需要资金的啊！韩国是不是能够帮忙呢？韩国现在的讲法是说，太多了啦，超过我们年度预算80%，你想想4000亿美元呢，那个真的是要卖血了哈。所以呢，他就说了，新内阁上任之后会重启跟他们的2+2贸易谈判。可是这一回是不是真的都动真格了？因为他跟日本讲了同样的话，那现在欧盟呢更惨，他直接给他课30%。8月真的会上路吗？其实也有很多人认为他有可能，因为不想被人家说 tackle， 所以呢，会不会让投资人在这个时候就有点举棋难定了？特别是啦，他现在可能相信这是有用的，因为呢，现在都告诉大家，哎呦，你知道吗？我最近这个税率还没有真的拉到最高，只是最基本的10% 而已，已经狂捞500亿美元了。所以很多专家也在看，大家选择克制、不忍让、不强硬的反应，让他呢可以捞到这一些。但长期战来说，你觉得美国会赢吗？其实很多人都在跟他讲，要不要见好就收？要不要想一下？原因是因为 Fed 现在呢，他们就直接告诉你了，美国经济活动虽然略略的回升，但是前景可能是中程还到轻微的悲观，也就是大家其实没那么看好，没那么乐观。那现在呢，川普则直接讲了，那个 Fed 我真的不是很喜欢，所以呢，告诉国会议员我要开除联准会主席。这是 CBC News 呢他们的一个采访，他们就特别提到了，说会不会？他说，川普有暗示会这么做，但是金融界都告诉你。万万不可！摩根大通的执行长戴蒙，也算他好朋友吧，他就直接告诉你了，玩弄联准会，你最后恐怕是适得其反。但川普不这样想啊，听听川普怎么说。Mr. President Jerome Powell, do you have plans, or if you're back considering firing Jerome Powell? He's always been too late, hence his nickname Too Late. I don't rule out anything, but I think it's highly unlikely. Unless he has to leave for fraud. That you are going to fire him. Have you drafted a letter? So you didn't show a letter to Republican lawmakers last night? No, I talked about the concept of fire him. I said, what do you think? Almost every one of them said I should. 好，不过大家说市场它是有脚的，它会告诉你市场怎么样选边站。现在呢，当川普否认要开除鲍尔之后，你就发现美股由跌转升，道琼这震荡呢是超过了500点，纳指呢则是再创新高。纳指最近确实啊这个数据上面上上下下的很明显，像是昨天呢 ASML 它的因为财测不佳，所以拖累了美国的晶片股，才会造成这个费半科技股为主的重挫了1.8%。但是呢，当辉达解禁 H20 的时候，其实纳指也是又创了新高嘛。现在为什么要解禁 H20？ 美国就讲了，没办法换稀土。可是呢，这个讲法不能讲得这么直白，所以你看看他们的 AI 顾问是说，是因为我们要遏制华为，我们要占大我们全球的布局，不要让那个所有的东西都给它规划旁起。贝森特呢，则是说啊，对啦，之一，但是我们不是交换哦，没有对等的问题哦。卢特尼克则直接讲了。他们买的是第4好、第1好、第2好、第3好都在我家啊！但不管怎么说，到底目前美国在稀土这一局有望吗？因为也传出了苹果要斥资5亿美元跟稀土公司合作，也就是长远来看啦，美国还是想发展自己的供应链。但 CNN 告诉你了，说美国企业对于美国制造业也有承诺这些策略性的动作，只是这要多久才有办法达成自给自足？这是非常重要的一个关键啊！请教一下邱毅委员，您会怎么样来看？因为他现在又记了150个国家，然后就讲您个小国家贸易比较小，10到15就可以了。到底这150个国家是指哪些国家呢？
现在很多霸团的人或者绿媒都在强调，这150个国家一定有台湾，所以台湾一定是在这个10到15之间，所以这个谈判是有价值的，是达到了策略目标的。我告诉大家好了，如果台湾真的是在10到15之间，那一天郑丽君带着谈判队伍回来的时候，在桃园机场下了飞机，他就是一脸灿烂的笑容，他不会油桃钢笔嘛，愁眉苦脸嘛。所以说，基本上他那个小国指的是那些像非洲啦、南太平洋、大洋洲啦，里面那些跟美国的贸易额很小的，就是他所谓的小国。那小国就定10到15。那其实也有一个国家，它的国家面积很大，全世界都在第5。它原来也应该是可以称为定义下的小国，因为它跟美国的贸易额不大，巴西。可是因为川普讨厌鲁拉，所以从10到50啊，所以完全在川普的一念之间嘛。那台湾为什么没有公布？那是因为什么？我告诉你好了，台湾去年对美国的贸易盈余是700多亿美元呐，这个叫做大国，这样大不是小，要分清楚。而且呢，台湾因为出口到美国去的产品里面，有将近70%都是涉及国土安全、国家安全的，所以依照美国的贸易拓展法232条，台湾当然要严审嘛，是因为这个因素而拖下来的。台湾最后的关税的落点，依照我一贯的说法，一定在25以上嘛，绝对不可能是10到15之间嘛。好，我再讲最后一点好了，好，那韩国的条件根本就是韩德勋代总统时候谈下来的，你还要韩国再付主权基金4000亿，另外还有要负担美国驻韩美军每年100亿美元。李在明已经说不可能接受啦，你韩国已经被定下25%的对等关税，然后还要付额外的这么许多，韩国怎么可以接受？韩国若接受了，李在明就被民众轰死了。那最近印尼刚刚从原来第一波14家里面的32突然降到19，那是因为印尼付出了什么代价？印尼付出的代价是全国开放零关税，再加上大额的金额去买波音飞机、买美国的农产品、买美国的能源所换来的屈辱的丧权辱国的效果嘛。那请教一下介大使，您会怎么样来看？因为日本跟韩国现在看起来同等对待，一视同仁，没有 tackle。对啊，因为这个谈判不能从日本的、韩国角度啊，说哪一国角度，要从美国的角度看，他的谈判目标跟他的谈判策略是什么？其实已经很清楚啦。谈判目标就变成就是说，第一个，你赚我的钱，你要谈判里面你要把这个钱把它吐出来，而且以后不能继续再赚。那另外呢，韩国要拿4000亿。这就是说，你以前赚的，我现在要跟你，他溯及既往，他是跟你讨债的，而且你这种跟我谁的要好好治理的啊，好好修理呢，就你赚我钱越多的，我给你下手越重，就是这样子啊。那所以我们现在都在讨论关税，它关税只是美国要他的贸易对手这个跪下来的，我认为是5件要跪下来中间1件而已了。还有一个什么市场开放，你市场要不要开放？现在印尼是开放是0哦，另外还有服务业要不要开放？你的商品市场，你服务业要不要开放？我们台湾啊，美国律师不能来执业，美国医生不能执业，会计师不能来执业，教育不能开放，教育市场不开放啊，金融市场我们有管制，然后呢，电信市场我们不行，交通我们有管制，这些是不是要开放？对不对？这个是第二，第三个，美国要什么呢？美国要你去投资啊，对，我们台积电已经投资了啊，投资了多少啊？2000亿不够，人家现在是什么？人家美国想出来是4000亿，韩国都4000亿，韩国去年只赚美国500多亿啊，我们赚了700多亿，那你想我们要准备多少？还有就是要采购，你要采购它的东西。我告诉你啊，美猪美牛，你还想说什么啊？这个耐克大霸，你要大量的买，你还要买美国的液化天然气，你还要买美国的这个页岩油，你还要买美国的矿产，什么都要买。
你台电以后的煤通通要买美国的，贵你也要买。那波音客机要不要买？当然要买啦，还要买什么？还要买军武。什么时候交货不知道，你先下订单买。还有一个更可怕的，陈冲前院长也提出来了，他说我们的外汇存底，我们的美债通通要怎么样？跟美国换债，换什么？100年无息债。你以为那么简单啊？我跟你讲，我们不要想得太乐观啊！我最怕的就是说，现在万一赖清德跟美国讲好了，那只请美国说7月26号再公布吧。那你又要给美国多一个机会，再砍你一刀。我答应你，不过你再给我多一点东西。所以呢，我觉得大家不要在那边猜了，也不要太乐观了。你觉得赖清德会像石破茂那么有 guts 吗？你觉得他会那么硬吗？他会有李在明的智慧吗？我们就拭目以待吧。其实美国他们自己内部也有很多的杂音哦，面对于川普他这样的一个作为，但是反正他就觉得他是对的，反正我已经先收了500多亿美元啦。来请教老师，川普这个关税战到现在很多人还是一头雾水。我简单的帮大家分类川普关税有3种，一种叫全球对等关税，185个国家，现在大部分在谈的几趴谈判的都是这个部分。第二个叫232关税，这个就是1962年美国的贸易扩张法第232条里面规定，有一些项目总统觉得可能影响到国家安全，他就可以单独的提高25%的关税，最高到50%。那个国家安全，那个你不要理他，那个只是个理由而已。所以呢，半导体、钢、铝、铁，现在铜，现在前面钢、铝、铁都25%，铜可能50%。半导体他一直想要定25%，还没定出来。现在连药跟木材这一块对于欧洲、日韩以及我们台湾影响很大。其实你听人家讲67%什么国安敏感，这都是在讲法而已。我们如果照232的这个项目来看的话，是80%输美的的商品大概都会跟这个232有关。第3种叫芬太尼。所以对等关税232芬太尼，但芬太尼只有针对3个国家：加拿大、墨西哥跟中国大陆20%，你大概就了解了。但现在我们讲的是对等关税这一块，川普对我们科32%，对台湾科32%。可是呢，现在碰到这里面有一些我们输美的这个项目今年的上半年我们的顺差来到550亿，如果比去年的话，那已经去年是739。今年上半年已经来到550，而这里面有将近80%，不要再讲那个67%了啦，那是美国的一个报告写出来，台湾这边把它当作好像好了不起，说跟国安有关，其实都是跟232，也就是半导体，那可能它要单独的课税的。然后呢，铝、钢、煤，然后呢，铝、钢、铁跟铜的产品不是只有这个矿产，我们的机械这个产品都跟你有关，所以。川普如果说我台湾如果给你20%以下，不对呀，这些产品你80%的东西都跟232就是25%呀，那我们就觉得那怎么办？第一个，我们已经承诺了4000亿了，不是韩国4000亿啊，有没有忘记台积电已经2000亿了？川普讲2000亿哦，然后呢，那个经济部长郭志辉在4月份就说，我们未来10年要跟美国采购2000亿。各位有没有这么凑巧？2000加2000 4000，我们已经先给了，我们还给了台币升值12%，第2季12%，这个更严重，因为它是对全球出口的影响。那你现在你觉得我们可以到25%以下吗？因为80%都跟232有关，不是跟对等关税有关，所以最后我们看到经贸办现在讲了一句话了。至少不可以比日韩高。现在看起来，不是25%，就是20%了。好，我们先进广告，等等回来继续来说。好，来看到是辉达的这个董事长黄仁勋来到了北京啊，来到了这个大陆这一边来参加什么？参加练博会。不过呢，这次最让大家
觉得不一样，就是他的衣服不一样了，他讲中文了，发生什么事？看看当时的画面。很高兴这次来到中国，这是我第一次参加联博会，这里的规模非常大，气氛也很热烈，充分体现了中国对创新的气息。好，其实呢，他中文讲的还不错啦哈。他说呢，他5岁就到了美国，所以呢，他的中文讲的不是那么样的好。但是跟台湾，看不讲什么？他来到台湾他就讲台语嘛，对不对？但是呢，他去到对岸，全部讲母语是中文，听听他怎么用中文来回答。My first language is Chinese, but I stopped using it since I was 5, and so I had to learn it along the way. And so I have to keep practicing. I'm very glad to have the chance to speak Chinese here. And even in the 3 days I've been here, I feel like my Chinese is improving, 越来越好。3天Chinese 就 improving 越来越好了。其实这已经是他今年第3次去中国访问，你就大概可以知道这个中国市场对他而言有多重要，而且这一回去的时候是怎么讲的。来，您看看，他先跟雷军在小米车旁边合影，那照了相之后还说小米车真的太棒了，甚至我很想要买一台，还说过去5年里面中国的电动汽车可能是最让世界惊讶的存在。而且呢，讲到了华为是怎么讲的，任何人轻视华为中国制造能力，那都是很天真的人。而且呢，他也特别提到，华为的晶片在 AI 训练当中取代辉达只是时间问题。其实呢，一直以来都是这一句话，现在这一句话它真的打动了白宫里面的人了。原因是 H20 终于松绑了。好，他先前就已经告诉了白宫在出发到大陆之前，他也特别进了一趟白宫，跟川普吃饭就是要告诉他们其实他们已经能够达得到了。然后呢，你就看到卢特尼克讲这个呢，其实就是我们要遏制华为那挂钩晶片外交但是贝森特的讲法是什么？是因为我们解禁，是因为大陆已经研发出同等性能的晶片，也就是已经有这个生成晶片能够对标 H20。不过，对于美方来说，一切它的出发点一定要从遏制中国、围堵中国这样的方向来出发。甚或下呢，在联合国里面，美国驻联合国的提名人呢，他就直接讲了，如果在这里，中国作为第2大的世界经济体，还被视为发展中国家，他觉得这是很荒诞的。这一切呢，是有政治方面企图的。但对于川普来说，现在大家比较在意的是，除了说呢要跟中方强硬之外，还好吗？因为有人发现他的手这边，很明显的，真的好像有这个淤青或者是什么那种遮瑕膏在上面的感觉，甚至呢也被拍到脚踝肿肿的。那身体有 OK 吗？这个白宫的发言人是直接讲，那是因为总统太常跟人握手了，所以呢才会有这样的一些痕迹等等出现。不过啦，川普要告诉大家，他还是很好，还是很 OK 的。这个可乐呢，还是可以喝很好的。比如说呢，他现在就宣布，可口可乐美国配方呢要换这一位，也就是呢，他要改用真正的蔗糖。美国的这个卫生部长小甘乃迪呢，则直接告诉大家，高果糖玉米糖浆对于大家的健康是有害的，是让你肥胖，还有患糖尿病的配方。所以他们现在呢，可能也要配合这个川普，所以呢，要开始改一下。那川普现在呢，状态到底怎么样呢？看到黄仁勋来委员去到了中国，这么样的大赞中国，川普 OK 吗？所以证明了黄仁勋是多么看好中国的市场，以他频频的到中国去，他跟中国的很多企业家之间那互相称兄道弟、交好的程度。而这一次参加联博会，甚至自己穿上了唐装，而且讲中文，连卷舌音都学了。你可以想象他多重视这个市场，所以他跟川普不断的说服川普，让川普知道实际状况，所以 H20 的 AI 晶片才能解禁嘛。但是解禁不代表说它就是对中国是友善的，不是这样的，因为它不得不解禁，因为华为已经生产出来可以高度替代性 H20 AI 晶片的替代品啦。
你这时候不解禁，你又能怎样呢？你反而刺激了中国人穷则变，变则通，反而制造了华为的创新与发展跟茁壮。所以基本上解禁是符合市场规律的，是正确的竞争策略。那至于说川普这一连串的做法，关税的做法，它其实对美国的经济已经造成非常严重的影响。也就是因为美国的经济已经开始出现了警讯，所以他才急的要把鲍威尔给换掉嘛。因为他希望鲍威尔配合他，要把这个利息要大幅的下降。可是你忘了，我们在念货币银行学的时候告诉你，全世界的中央银行制度有2个。一个叫做英国式的英格兰银行的制度，一个叫做美国联准会的制度。但是不管哪一个制度，都有一个法则，铁律，就是要独立于政府的行政力量之外嘛。政府的行政力量不能给予所谓的中央银行制度，所以中央银行制度最重要要独立超然，而且它第一个目标不是让你解决失业的问题哦。它第一个目标是维持物价的稳定，不能发生通货膨胀。更重要的是要维持货币供给的稳定，因为 Milton Friedman 告诉你，制造通货膨胀最主要的原因就是货币供给的失控嘛。所以今天当鲍威尔看到关税政策可能会引起报复，会造成进口型的通货膨胀，然后又看到你大而美的方案会制造过度蓬勃的有效需要，他当然紧张啊！他怎么敢调降利率？一旦调降利率，美国发生了恶性通膨，那怎么办呢？所以就这一点来说，鲍威尔没有错啊，华尔街也支持他，所以才会川普说要去换掉鲍威尔的时候，他其实也没有权利换掉鲍威尔了。依照美国的法律，你总统是不能动到联准会的主席。鲍威尔到明年的大概5、6月，他的任期才届满嘛，所以他一说到要换鲍威尔，美国股市就下跌。然后后来他说没有，我只是想，我没有要做，然后股市又回升，就这个道理吧。好，那么最后我要讲，川普的手上的这个淤青啊，跟脚踝的浮肿，那要问我最合适了。因为我虽然没有川普这么老，但是也快要70岁了。年纪越大，你的血管的脆化程度越高，年纪越大，你血管里面的血液就浓稠度越高，这时候就很容易发生血管堵塞、脑梗的问题，可能出现中风，然后你就容易发生浮肿。或者说你血小板的凝血机能就弱化了，所以发生了伤痕就不容易退，那淤青也不容易退，而且动不动就淤青，别人稍微撞一下不会有什么事，你稍微撞一下很可能就留下3个月的淤青的印记在那个地方。所以啊，川普我这样看啊，他已经快80了，他笃定有糖尿病的问题，他可能也有心脑血管的问题，所以才说他健康出了大问题了。他当时嘲笑拜登啊，他现在他自己的健康也出了问题。说实话，川普一定常常有晕眩的问题，晚上睡不着觉。希望他一切都好啦。但是也想要请教一下介大使，你怎么样看？因为这一回黄仁先生去了白宫之后，然后又去了中方，态度真的很柔软。因为他重视中国大陆市场嘛，这最简单的。他去年从中国大陆市场赚了170亿美金，这个是他总营收的13%，所以这个是很重要的市场啊。那他对中国大陆，尤其这个科技的进展啊，电动车也好，或者这些芯片啊，或者说是人工智能的进展，他也非常了解，因为他这个常常跑大陆。今年你要算他不要去了几次啊？第3次。第3次嘛，他1年不知道去多少次。他以前大部分都在台湾，因为他这个今天 NVIDIA 能够成功的话，台积电帮他很多忙。对，据说张忠谋曾经那个时候在他还比较年轻的时候，还希望他到台积电做台积电 CEO 了，对他很欣赏啦。那所以他对这个整个的这个芯片的行业非常清楚。那他跟小米雷军为什么谈得来啊？其实也不是谈得来，他知道
它的芯片将来的未来在什么？跟汽车的结合。其实很多年前就已经差不多10年前就是讲说，汽车也不过就是做一个装了轮子的电脑。哎，什么叫装轮子电脑？就汽车用到的这个电脑的设备，尤其芯片的设备越来越多。你知道现在芯片大概在这个传统燃油车，它里面会用到几个半导体晶片，500到600，可是电动车需要到1000到2000颗。还有一个高档的智慧型的车子，它要用4000颗晶片。你想想看，一个电脑用多少晶片？这汽车用的量这么大，而且现在汽车将来走的是什么？自动驾驶，现在是全自动驾驶。然后呢，还要讲智能座舱。你现在你看华为的车子，你还没有上车之前，你就用你的手机跟它就连线说，你现在我要快上车了，你先把我冷气先引擎先打着，然后冷气把室内温度给我降到22度，那就可以这样做。对，然后车子里面通通是里面都是什么？这个摄像机啊，然后这个感应器啊，然后最主要它还要跟这什么样？跟它的整个这个最后的整个这终端一个控制机构能够连线。所以你今天买 Tesla 车子的话，它基本上它就是靠电脑在诊断然后它有新的这些电脑软体程式的话，它都是透过 Internet 直接叫你车子直接 update。所以黄仁勋是他内行他不像美国的这个川普在那边外行指导内行。他知道中国大陆尤其在高科技的引进应用方面没有既得利益的这个主要，所以汽车就不断的往前跑，用里面的自动化、自动驾驶，中国大陆都是跑最快。那他做芯片的，他不去找中国大陆汽车合作，他去找美国的福特公司合作不太可能吧？请教一下杨老师。黄仁勋呢，他是一个科技人，他也是一个企业家。我现在越来越觉得他是当前国际政治经济的一个主要的影响的个人，而且深谙其中的这种就是说特殊的这种关系。你知道他全世界排名是第几名最有钱的人？最新的排名第9名。这么有钱的一个人，他还这么努力，在这样子的一个场合去讲中文。因为毕竟不是他所熟悉的，虽然是他的母语是没错，可是呢，他都还是要这么去贴近这个市场。你可以想象，他现在在几个层面扮演一个很重要的关键者角色。第一个层面，在中美竞争对抗，他是美国人，他是美国企业的老板，但他一天到晚跑中国大陆，要去确保在中国大陆的市场。跑中国大陆之前，他要跑到白宫去见拜登，去见川普，他不希望任何一方误会他。在中美竞争对抗的时候，科技竞争，尤其是 NVIDIA 的 AI 晶片，黄仁勋的作为，现在变一个非常关键的指标。要是美国的别的企业家老早就退缩了，我们台积电都退缩了。第二个，他的身份，你看。他在美国是华裔他是台湾出生，可是他是祖籍是浙江青田，所以他到哪里他都很自在。他在美国，他觉得他是美国人；他到台湾之后，他跟你讲台语；到大陆呢，他努力学习跟你讲中文。所以在种族跟族群之间他不受限于这方面的对他的限制。赖清德真的是永远学不到。他反而是超脱的，让人家觉得他是受尊敬的。那更重要的是，他的企业，这个企业现在营业额超过4兆美元呢，全世界唯一的第一家呀，4兆美元不得了。还这么辛苦的 CEO， 一手创办的人，然后呢，到处的去推动他的这个 AI 芯片。最重要的是，他这个科技人，他的新创科技，因为他觉得科技全球化。这是对所有人都有福利的。
大家午安，我陈燕莹，欢迎来到新闻大白话。接下来这1小时国内外大小事，要用您听得懂的话说给您听。现在介绍这1小时来宾，首先要介绍的是文大国际所教授邱毅，主持人好，大家好，以及前驻纽西兰大使介文吉。燕莹好，各位朋友大家好，还有前国安会副秘书长杨永明。燕莹好，各位朋友好。好，要首先带你来看到的是，在这一回的台风真的很严重，但问题是大家想问到，赖清德呢告诉大家自己的屋顶自己爬，要自己救的时候，其实呢大家也想问，那到底以前的那一些预算为什么不好好的来改善？甚至有人说，你做起定做归你啊，为什么那个时候一直在讲这些电线杆地下化，啊，你去当准那都歪走，结果呢？现在看到了，在嘉义这边，有台电的员工呢，他们是触电命危，曾经有3天没睡几小时发文来倾吐心声，说呢，他其实自己还是很努力的，希望撑起来。原因是因为在第一线的这一些台电员工，他们真的是能够理解灾民没有电可以用的苦啊，他们没日没夜的来帮忙。可是他们也想问，他们这些没日没夜的帮忙，是不是反而变成了政治筹码呢？原因是因为他们也有收到一些的指示啦，就是到你前线的时候啊，你手机的时候，你就是要拿横着拍，因为这样子呢才可以让媒体使用。结果我们看到这样的照片，他们想问的是，我们不是机器耶，我们不是你的政治筹码耶，那是不是这种摆拍文化其来有自？比如说，先前很有名的这个清德劝同，大家也想问啊，这个到底是不是也很有意境的照片哦？怎么样拍的？那又或者呢？他其实也曾经仿拍人选之人的剧照等等，但所有的人其实在意的，很感谢台电员工，但在意的真的不是这种总统或者是呢这个政府现在想看到的这种政绩，而是大家想看到实质的努力。原因是因为在嘉义这一边呢，说新城里停电7天之后，现在复电了。终于啊，所有在复电的那一刻，每一个人都是非常非常的兴奋，全场欢呼，气氛超级嗨，跟看跨年烟火是没什么两样的。好，可是呢，这个影片最后的最后，大家不忘感谢的是台电的基层员工。其实现在呢，当大家在讲台电的基层员工会出来说，我们不是你们政治筹码，不要叫我们来摆拍的时候，你知道绿营是怎么讲的吗？来，吴思瑶说，那个就是因为他们跟白银比较好啦，跟那些工会领导人、台电产业工会领导人就是跟白银好嘛，这个叫蓝白急了，才会混淆视听。好，甚或呢，现在有台湾电力工会出来澄清，说那个呢是地方上头，我们是全国性的企业工会，我们的会员人数呢，其实99%没有这样子的一个感受，对不对？所以呢，这个叫企图混淆视听，其心可疑。更不用说，现在大家在问的是，在这一波的台风过后，比如说那一些绿能啊、光电板啊，比如说那一些大家想讨论的能源政策啊，比如总统一直在讲的1000亿要补拨给台电啊，现在你真的会认真的来思考这些事情吗？还是说，其实光电那么惨都是小事啦？其实在上面的人听不到在下面的人，他的屋顶被吹垮了又或者他家已经停电到目前为止还没有复电又或者他光电板已经打坏他家的车子了，你们都不知道这些事情吗？甚至呢，也有人在讲说，现在这个时刻你到底在忙什么？南部的灾民讲说，我真的很讨厌罢免，但是在北部这边，他们怎么看这件事？一起来看。他觉得我应该要去南部救灾，我说我在救灾啊，我在救国啊。你要去救灾的话，阿伯靠你啦！好，阿伯跟他讲说啊，你要去救灾，你有这个时间不去救灾？他跟阿伯讲说，阿伯要去救灾的话，靠你啦，我在救国。陈玉珍委员就直接质疑啦，说你黑熊不是说要救国吗？怎么这种救灾的时刻你不去前线？他说你就要喷政治口水啦，而且你喷政治口水还无助灾后复原。但是呢，这个讲法，大家想问，这就是所谓的没有国哪来的家吗？所以要先救国才会有家也对啦。但是问题是为什么罢免的物资资源这么多？灾区的人想问的是，我们灾区到底政府有没有更多的
资源能够来帮我们。很多人其实现在呢，一亚不触定，他还可能很担心下个星期当台风的外回环流来的时候，他家还会下雨，该怎么办？来请教一下委员，您怎么样来看？但赖清德那个时候呢，到地方上有告诉大家，自己的屋顶自己爬。一审扁鹊啊，在写他释惩法的时候提到了4个字，叫望闻问切。其实这4个字用在勘灾最合适。什么叫望闻问切？第一个你要去看，第二个闻你要去听，第3个是问，你有疑问要问，最后一个是切，你要提出解决的办法。我请问啊，赖清德还有民进党的高官，你们在勘灾的时候，你们有符合望闻问切这4个字的原则吗？你看看赖清德的例子，当民众告诉他说电话打不通，以至于延缓了他们救1条命的时间，他这时候有听懂民众在说什么吗？后来陈亭妃还解释给他听，民众是告诉你，除了中华电信有基地台，另外远传跟台湾大哥大是没有基地台的，希望你要叫这个赶快设基地台。可是赖清德听不懂啊，还去问说，郭国文你的手机通不通？郭国文的手机就是中华电信啊，你这个有解决民众的问题吗？好，那民众告诉你他的屋顶被吹走了，赖清德就想到他在万里的那个老家赖皮寮，他的屋顶也被吹走了，他觉得可以自己爬上去修缮。那时候你赖清德是高中生，很年轻，手脚利落，爬树的速度也很快，你现在爬爬看。但是当他说到了帆布要自己搭，有民众告诉他说爬不上去了，老灰啊，他竟然告诉你说爱看底背啦，你不觉得这就是违反了望闻问切吗？所以然后撸破撸大康，你越勘灾引起的民怨就越高。好，那怎么办？就是我们第2个问题了，摆拍嘛，做假嘛，然后制造一些表面上的所谓的赖功德嘛。他以前不是最擅长这一套吗？维冠大楼倒塌的时候，他一样，突然间在现场又遇到了有人生病，然后又表现出仁医的样子。然后坐个高铁也会遇到有人生病，也是他救了，然后再告诉大家说他就是个仁医，然后透过了宣传，就说他跟日本的当时最有名的明星大泽隆夫一样。结果大泽隆夫到台湾来访问的时候，来推荐他的芯片的时候，还去问说你们立法院听说有一个号称立法院的大泽隆夫，能不能介绍一下？所以陈香吟才带着大泽隆夫跟他见面吧。你想想看，一个头脑都在想着摆拍，所以台电员工抗议啦。一开始摆拍的那张照片，不就是很多的台电的员工在吃便当吗？但是你把这个东西拿来做宣传，你平常有注意台电员工的劳动福利以及他的劳动条件吗？我告诉大家一句实话，你今天补贴台电1000亿，这1000亿无助于台电员工生活的改善、劳动条件的改善、福利的提升，这个钱是跑哪里去？这个钱是跑到民间做光电、风电的绿油油的身上了。你现在，你台电里面上层跟外面的绿油油勾结在一块吧？以前在台电要做高级主管，你非得在台电内升不可。现在呢，都是外面空降啊，然后做了没多久就升官啊，把台电当跳板啊。所以才造成了这个问题嘛，所以给台电1000亿是没有意义的。好，吴思瑶讲什么台电工会，我告诉你，吴思瑶你根本就外行。整个工会系统有3个系统，一个叫做
以台电为例，一个叫台电的电力工会，是企业工会，还有一个是到外面参加产业工会，郭国文就是靠这个起家的。第三个叫做参加劳工阵线，劳工阵线里面最有名的那个人叫做丁允恭，后来被陈其拉去做机要秘书，大家知道记不记得丁允恭干过什么事，我就不介绍了。所以台电里面的员工里面什么都有嘛。1万多个台电员工里面有亲蓝的，有亲绿的，也有亲白的，都有啊。可是他们同样都反对，把补贴台电的钱拿去奉献给绿油油，却没有真的改善台电。谈台电的电缆地下化谈多久啦？人家台北马英九就催着赶快完成电缆地下化，但你赖清德也做过台南市长啊，做了6年多啊，你为什么没有完成电缆地下化？今天这个台电的员工在修这个电，在修制造在复电的时候，为什么会产生了不幸的事件？不就是你这些不负责任的地方官员没有推动电缆地下化所造成的吗？请教一下谢大使。那个台南县民进党执政32年了啊，这中间啊，这个搞成台南这么落后，这个谁负责啊？哎，那赖清德也做过台南县市长8年啊，对，7年多啊，那他不负责吗？那前瞻计划8000多亿花哪里去啊？你天天搞那些面子工程，你这些防灾的计划有没有？防洪的计划有没有？台风来了你要怎么救灾有没有？这个简直是荒谬啊！台湾的现在表现差不多跟非洲那个发展国家差不多哎，你居然房子屋顶被吹垮了还让这些老先生老太太住在房子里面。12号的时候，这个台南七股一位88岁老太太独居的，她因为没有电啦，房子也垮啦，她还住在里面，还晚上点蜡烛，结果呢？引起火灾，他房子没事，但是他是没有电，然后他孩子想要帮他点蜡烛，他墙也被吹垮了啦，墙子也吹垮了，所以呢，他还住在里面，然后点蜡烛，然后烧死啊。这个照一般的国家稍微有一点水准的，有一点文明的，这些灾民都要撤离灾区了。你现在还叫人家老先生爬到屋顶上去那个什么去盖帆布。你知道林俊宪捐了100多面，那你不是免费替他宣传吗？每一面都是林俊宪，你这个时候还要去咖这些灾民的油，你们良心何在啊？对不对？这个时候所有这些房屋顶没有的人都是灾民，你那个市政府应该要有安置的地方，你要换别的地方，人家老早那个简易的那个救灾屋都盖好了。可以在里面凄风躲雨，然后呢有电有水，然后还怎么样？还可以在里面有热食可以吃，24小时就成立了。结果我们的阿公阿嬷还在那个房屋里面自己要爬上去搞林敬宪那个宣传的看板，去给他搞到自己的屋顶上，干嘛？替林敬宪拉票啊！这些人真的是吃人够了。这些政治人物真是吃人够，执政了32年，你不对台南的乡亲，你不好好道歉，你应该下跪道歉。你嘉义你也执政了28年，你那个屏东也执政了快30年，你们把台湾搞成这样，还好意思？陈亭妃人家要去讲话，那个赖清德说啊，你讲简短一点。前面让林俊宪在那边大发厥词，还说林俊宪委员很了不起啊，他把他帆布都捐出来100多面。你们这些还在搞政治，真的是可耻啊！请教一下尤明老师，这就是绿色执政，老天保佑，自求多福。昨天我在一个场合听到台中市长卢秀燕的演讲，要问他。这次南部的风灾、台风的这个影响，台中动员人下去帮忙。他提到过去他从立法委员做到市长，其实好几次的这个台风来的时候，过去有太多的方法可以下去帮忙。每个部会就任一个县市嘛，
从921到后来88风灾都是如此。这一次你有没有看到经济部长下去？台电是属于经济部啊，电力啊。你有没有看到农业部的部长下去？整个现在不要说文旦、白柚，然后呢莲雾都没了，部长都没有下去，结果总统下去，你要问他说：“哎，为什么你现在不是演习吗？你演习换一个科目，马上去救灾，这就演习嘛，马上你又事情真的来了，你换一个科目去救灾。”赖清德说不可以，你要自己爬上去。你知道为什么不可以？我跟各位分享，因为有400多位美国的顾问在看我们的汉光演习啊，也有美国的退休的将领跟官员在看我们的汉光演习，怎么可以让这些美国顾问去帮忙救灾呢？因为要联美抗中是更重要的。所以呢，媒体就不要报。有人说某一个台偏绿色的台，地方发了200多则、270多则，结果只有报道3则出来。你只有在我们 TVBS 看的是比较完整的。然后呢，这一两天，嘉义的一个高中生，在哪里呢？布袋、贵社里，地方都很清楚，里都出来了。他拍他家里面10天没电，好几天才收到一些泡面，然后整个这个电杆整个倒在地上，哇，不可思议的那种，好像台风还是昨天吹过一样，等待救援物资，他很不满，10天了嘛，他就批评一些政府，他也没有指名道姓，结果放在网络上被青鸟指控，你所贴的照片或影片明显涉及不实的资讯，违反社会秩序法，触犯国家安全法，这种行为合理怀疑是与中共第5纵队的渗透宣传操作有关。你看刚才那些人说我现在在救国啊，你们去救灾吧，啊，只要灾民放了这个照片放的网络上，实际上的情况啊，嘉义布袋贵社里，你到那边去开拍看，结果呢被指控你要立即删文，否则会告你。他被吓到，他删文。这是台湾的今天绿色执政，老天可能都不保佑啊。其实我们现在在网络上面呢，我们也问了一下，到底谁对这个赖政府的金句比较有感？结果呢，就发现了，真的所有的人就是对于那个要自己爬屋顶这件事情很有感。因为其实现在你到了灾区去看看，真的很多都是70、80岁的老阿公、老阿嬷，你别叫伊家己安怎背，你别叫伊家己安怎修。所以很多里长他也说，救灾的车可能就1辆2辆。你要知道那个偏乡地方，你要去接一位阿公阿嬷，其实资源真的有限，都不容易。那这一些政府不知道吗？还是政府现在有更重要的事情在忙？我们先进广告。